以赛亚书二章预言，在末后的日子，万国万民都必来锡安敬拜。国度基业将在11月5号到14号举办10天9晚的荣耀新人经典走进以色列之旅。此次经典之旅共有三大亮点。第一大亮点是我们将观光经典的旅游景点，包括令人心醉神迷的耶路撒冷，参观举世闻名的耶路撒冷老城区，特别是犹太人和列国游客都要前往的西墙，参观历史古迹大卫城，犹大帝的神秘苏西亚，耶稣复活之地空坟墓，耶稣取老祷告的克西马尼园和即将再次降临的橄榄山。我们还将漫游加利利湖，参观耶稣时代的会堂，并前往约旦河受坚信礼，参观犹太人生活的基布斯，去体验死海漂浮的乐趣，还会去大卫藏身之所迷人的隐基底。第二大亮点，我们将有关爱犹太百姓的文化活动，我们会去希伯伦参观亚伯拉罕、萨拉、以撒、雅各和利亚的先祖所葬之地，这是一场寻根溯源之旅。我们会邀请当地的犹太拉比分享他们是如何扎守在耶和华神给先祖应许之地的神奇故事。我们会参加万王之王事工在耶路撒冷的周日聚会和周六为以色列的祷告聚会。我们会与弥赛亚信徒一起庆贺，领受一个新人的祝福。除此之外，我们还将出席以色列精锐部队的纪念活动，面对面与以色列士兵互动。我们会参观在耶路撒冷全球极负盛名的高科技公司园区，了解现代以色列的科技发展。第三大亮点是，此次行程我们将全程住在安全舒适的犹太社区酒店，享受健康丰富的洁净佳肴。我们还会一起在传统犹太区的耶胡达露天市场购物，感受当地犹太人真实的生活。此次的行程将安排中文导游，还有少数名额，七月份报名截止，请抓紧时间报名哦。Tucker Carlson 被 Fox News 开除之后变得一蹶不振，人生失去了方向。 Tucker Carlson 需要 Fox News 平台，其实他只要原本乖乖的听话，他的人生他的生活就不会变成今天这个样子了。这个是所有主流媒体希望我们认为的东西，这个是政府希望我们认为的东西，但是事实却是完全相反的。 Tucker Carlson 离开了 Fox 之后得到了真正的自由，竟然可以开放一个一整天来访问六位共和党的总统候选人。他离开了制式化充满各式各样约束的这个还有约定的这些 Fox News 的之后，反而得到了自由，不管是在金钱上面还是在节目制作上面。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共和党的党内初选的候选人上了 Tucker Carlson 跟 Blaze TV 合作的平台上面说了些什么。当然我会讨论到大家都已经知道的 Mike Pence 说美国人的利益不是我在乎的， That is none of my concern 这段话。乌克兰的议题上面，川普一直以来都是处于一个和平使者的态度，没想到现在有很多右派的媒体竟然找到了川普，上节目说泽连斯基很聪明，我会给他很多武器，比现在民主党给的还要多，多得多得多得多，来让战争升温。这句话是从哪里来的？难道川普在乌克兰战争上面180度的法夹弯吗？哥林多前书六章十二节，凡事都可行，但不都有益处。凡事我都可行，但无论哪一件，我总不受他的辖制。这句话是常常被基督徒滥用的一段经文。今天我想要把各位的焦点放在这段经文的后面。凡事我都可行，但无论哪一件，我总不受他的辖制。很多人会认为说我们活得很无奈，很所有的企业、媒体、政府、教育七个山头 ，OK， 就连很大一部分的教会的山头都被左派占据了。我们除了苟且偷生，我们还能做什么呢？为了生活，为了金钱，凡事都可行，但不都有益处。今天带大家来看活生生的见证，但无论哪一件，我总不受他的辖制。在我们开始之前，请你到下面直接参加我们 Coffee 的会员，直接的来支持我们现在做的事情。你可能感觉很无奈，感觉自己什么都做不了，在这个弯曲背逆的时代，你想要说什么，但是又怕得罪人。就连一天到晚叫你活着有勇气的教会，都只是叫你在奉献的时候有勇气，其他的时候，以和为贵嘛，对不对？
要在乎的是关系。耶稣在井边也是叫那个要也是跟那个淫妇要水喝啊，不要批判。但是你很难过，你看旧约圣经里面哪一个先知是在那边建立关系了？约拿跟尼尼微城有建立什么关系吗？耶利米、以赛亚跟以色列的这些王关系够好了吧？那些王有听吗？但以理跟尼布甲尼撒的关系也不错吧？尼布甲尼撒有听吗？你知道拯救人的不是关系，而是真理。所以请一起来支持我们 AI News 的事工，让更多的人可以跟我们一起翻转这个时代，归向耶稣。建立关系是重要的，保罗也这样说，耶稣也是这样说，但是关系一定要建立在真理之上，而不是等到关系够好之后再讨论圣经真理在讲什么东西。你很难开口没有关系，请你来支持我们的事工，让 AI News 可以当无奈的基督徒的发声筒。就像我的牧师每次说到宣教的时候一样，你可能没办法去宣教，但是你的钱可以去宣教。你可能没有那么多时间来看新闻，但是你可以支持我们一起来翻转这个时代。请帮我们按赞、留言、分享这个影片，当这个新闻频道的后盾，让我们一点一滴的翻转这个时代，从自己的家庭开始，建立基督的价值观在我们的社会里。我是 Ethan， 欢迎回到今天的 AI News。公众人物讲话是要非常小心的。Mike Pence 在网络上俗称的这个“朋友大”，这次出来要选总统，跟川普一决雌雄。一开始其实就是个错误，现在更是个玩笑。我相信大家都已经看过这个片段了，所以让我们来看一下。Our economy has degraded, public filth and disorder and crime have exponentially increased, and yet your concern is that the Ukrainians, a country most people can't find on a map.Who've received tens of billions of US tax dollars don't have enough tanks. I think it's a fair question to ask, like, where's the concern for the United States in that? Well, it's not my concern. 网络上马上就开始说，你看这个朋友大 ，OK， 露出马脚了吧 ？Mike Pence 就发推文说，你们不要再宣传这种 fake news 了好吗？不要断章取义好吗？请看我这两分钟的这个备份，让我来告诉大家我真正在讲什么东西。那没错，他的确是在回答 Tucker Carlson 前一个问题。我来帮大家解释一下 ，Tucker Carlson 的问题是：为什么乌克兰没有足够的坦克是你在担心的？当美国经济、通膨、美国人都没办法生活下去的情况下，你对美国难道没有任何担心吗？然后呢 ，Mike Pence 的回答就是 ：That is not my concern， 这不是我在担心的。所以。你公平的看一下这个情况，你觉得他是在回答说他担心的不是乌克兰没有足够的坦克，还是他不担心美国人的生活呢？不过这些都不重要，就跟我们的观众只看我们的影片前五分钟一样，就说我们就是带给他们情绪，负面情绪太多一样。绝大多数的观众是不会在乎你整个影片在说什么的，特别是在选举的时候。资讯多到一个炸掉的时候，更是没有人会理你说你真正想要表达什么。Tucker Carlson 跟 Blaze TV 合作访问了六个共和党的候选人，这个节目已经在网络上封号成 Tucker Carlson 的党内初选了，而 Tucker Carlson 已经变成一个保守派的指标了，要来打击所有共和党内的犀牛势力。在这个访问里面，他访问到前副总统 Mike Pence、南卡这个参议员 Tim Scott、 前联合国大使 Nikki Haley、 前 Arkansas 的州长 Asa Hutchinson、 还有现役的佛州州长 Ron DeSantis、 还有整个共和党党内初选的黑马 Vivek Ramaswamy。 Tucker Carlson 非常厉害，他没有跟 AI News 一样就是每一个候选人都问一样无聊的问题，而是真的问那些重要的，而且那些候选人不太愿意回答的议题。而且他非常强调一点，现在整个共和党除了川普以外，没有人知道要怎么回答的议题，乌克兰。The spring you described the war in Ukraine as a quote territorial dispute. You seem to change your view and describe Putin as a war criminal and say that it was central to America's foreign policy. Why did you change and where are you now? If you're going to commit to do military, whether it's aid or whether it's troops,you need to have a concrete idea of what you're trying to achieve. And so my critique of the DC foreign policy elite is that they are doing a blank check policy without telling us when we will have achieved our objective.
they then try to smear you and say, oh, you must be for Putin. I've always thought Putin's a bad guy. I still think he's a bad guy. 对，听起来好像很棒，没人想要打仗，没人想要在国外打仗，打一个永无止境的仗。但是 DeSantis， 你要怎么结束这场战争？美国要怎么避免战争？美国要怎么避免参战？美国要怎么脱离战争？而且这个策略其实 Tucker Carlson 自己都已经说出来了。他在访问 Tim Scott 的时候 ，Why not force a peace？ How would you do that？ Well， you could tell Ukraine， and they are a client state of the United States. Without American backing， there's kind of no Ukraine. We're literally paying the salaries of their bureaucrats. We want you to sit down。As they tried to do, but were stopped by our government, and stopped this war. 就是这些候选人真的没有准备好，这些东西全部都打马虎眼，以为就是 Tucker Carlson 会跟 MSNBC 问 Joe Biden 的问题一样问他们。但是 Tucker Carlson 不一样，他不害怕，没有 Fox News 在他后面扯他的后腿，他可以问这些其实美国大众真正想要知道的问题，真正的逼着这些人回答这些困难的问题。Who blew up the Nord Stream pipeline? I mean, I don't know. I'm not claiming you did it. No. I'm just kidding. Now, he said take a break here. I know we disagree on this strongly, but I respect your right to your opinion on Ukraine, and I trust you'll respect mine. I can't let you elide over the question of the treatment of Christians. I know, I heard and that would again, you be, Tucker. Well, no, but hold on. Would you, trying, be, would the you problem be is willing, you don't accept my answer. I just told you that. Don't you think Let me explain to you what I think our national interest is there. I would think you would have greater concern for religious liberty in Ukraine.因为美国人已经受够了，我们的国会好像是乌克兰的国会一样，他们要什么就给什么。泽连斯基来我们的国会演讲，连西装都不用穿，我们的国会里面挥舞着乌克兰的国旗，然后在外面烧着我们自己美国的国旗。川普在做总统的时候，美国是受敬畏的。川普说要世界和平，没有一个国家敢打仗。川普叫普丁乖乖的待着，普丁比谁都乖。一个强大的美国对于世界的影响力是非常大的，所以美国第一 America First 是非常重要的。然后整个访问里面只有一个人说到重点，这个人就是 Vivek Ramaswamy。 And we are pushing Russia closer into China's arms by actually continuing to arm Ukraine. So what I've said is that I would negotiate a deal that ends the Ukraine war, freeze the current lines of control. Yes, that means giving part of the Donbas region to RussiaI would make a hard commitment that NATO never admits Ukraine to NATO. And those seem like unspeakable words in the, certainly the Republican donor class, but we get something greater in return, which is that Putin in that case would have to exit his military partnership with China. 这个样子 ,Vivek Ramaswamy 在边境管理上面也是有非常棒的见解。I think there is no basis for us to send our young men and women, our sons and daughters, people my age or any age,to go defend somebody else's border halfway around the world when we should be using our own military to secure our own border in this country. 就是这个样子的回答，我们把他的答案跟参议员 Tim Scott 的答案对比一下。I wonder what you do with the millions of foreign nationals here illegally, many with fake papers. What do you do with them? Do you deport them? I think it's a very difficult task to deport them all at one time, but here's what we make sure they never do, is you never break the law and become an American citizen by breaking the law. So hold on, would you deport any of them? How many would you deport? I think you have to start the process of identifying where they are. Listen, this is a really important question. I hope that we don't miss this. Because those folks who come into our country illegally, even those who are seeking asylum, go around our country, and some of the asylum dates for... 说真的 ,Tim Scott 这个回答就是所有的人都讨厌的这个政治人物说法，政治腔调。对，没错，他好像是有类似在回答到，就提到他的答案，但是他在回答的方式上面，就好像是我在上高中的时候被规定要写一个5000个字的读书报告，然后那本书我连读都没有读的概念。不过在边境问题上面 ，Ron DeSantis 回答的非常好。This is something on day one.Declare a national emergency, mobilize all resources, including the military, stop the invasion, yes, build the wall, but most importantly, authorize the border patrol, authorize our military to deal with the cartels. If they're breaking into our country, bringing product, if I'm in charge, that's going to be the last thing they do because they're going to end up stone cold dead. Amen.
这个其实就是 DeSantis 最强的地方，他在边境管理方面处理的非常的好，非常的突出，同样在疫情方面也是非常突出，这个就是他最强的地方，也是他可以拿来攻击川普的武器。 Had I been president 2020, Anthony Fauci would have been fired, and you've got to be willing to do it. 然后以下是 Rhino 犀牛 Asa Hutchinson 跟 Ron DeSantis 的对比。 How many COVID shots did you take, and how do you feel about it now, in retrospect? How many COVID shots did you take? Zero. 我们真的已经受够了这个样子半吊子的回答，不敢面对事实，不敢面对议题，什么都采取一个中间的灰色地带，不敢得罪左派，也不敢得罪右派，没有勇气，没有担当，只想要讨好人的政治人物。以下是 Mike Pence 对于1月6号的发生这个政变的回答。 Do you think that was an insurrection? Well, first,Can I just take a moment just to say thank you to the family leader, to Bob Vanderplatz and the whole team here, and to our friends at Blaze TV, including my old friend. 多么蠢！这感觉好像就是你老婆突然问你说你在外面是不是有其他女人？我不生气，我只想要知道事实。然后就在那个地方打太极，因为 Mike Pence 知道正确答案是什么，他知道我们想要听到的是什么，他知道共和党内的民意代表什么。他回答只证明了两件事，第一个就是。他其实不同意，他认为1月6号这个国会是个政变，他认为民主党使用政治的力量来打压那些被警察引入国会的人是正当的，他支持现在三年半了，那些人还在被关，100多个人没有被起诉，法院也没有开庭，但是他们就在那边无辜的被关着，他觉得美国政府强制废除那些人的公民权是正当的。第二个就是他不敢否定他跟建制派联合起来要攻击川普，或者是跟民主党联合起来要攻击川普，所以他不可以认同保守派的想法。在这里我想要帮Mike Pence 澄清一件事情，他其实在1月6号的时候并没有做错事情。1月6号的时候，当时在验证亚利桑那的这个选举人的票数的时候， Josh Hawley 跟另外一位这个众议员起来挑战选举结果，说要重新调查，不可以认证。之后国会就说要休息三个小时来讨论亚利桑那州这个选举结果可不可以被认证，之后就发生了1月6号民众闯入国会，晚上10点还是11点的时候国会开始重新认证的时候，在那个时候 Josh Hawley 跟那位众议员撤除了他们对于亚利桑那州认证的指控，所以 Mike Pence 在没有任何参众两院的挑战下，他必须认证所有的这个选举人结果。如果说 Josh Hawley 没有撤销指控， Mike Pence 会不会认证我们永远不知道，但是当下 Mike Pence 是没有任何资格不认证选举结果的，但是他话没有说清楚，他讲了一堆废话，所以他讲话没有人要听。我们就来看一下1月6号这个东西到底应该要怎么回答。以下是 Vivek Ramaswamy 的回答。 You want to know what caused January 6th?Is pervasive censorship in this country in the lead up to January 6th. You tell people in this country they cannot speak, that is when they scream. 所以 Tucker Carlson 这一整天的访问，我的总结是有三个赢家，然后呢指出来一堆共和党内的犀牛。第一个赢家就是 Ron DeSantis. Well, if I am the president on day one,We will nix central bank digital currency. Done, dead, not happening in this country. 以及 Vivek Ramaswamy. I'm coming in with a clear-sighted view, Glenn, of shutting down most of the administrative staff. 美国人不想要再听这些职业政客的说法了。政治不应该是任何人的职业。人只要有了权力，就会变得腐败。Joe Biden, Bernie Sanders, Mitch McConnell, 就连 Michelle Obama, OK?如果你这辈子职业就是要来讨好美国人，然后让美国人变得越来越弱，变得越来越多美国人变成受害者，来强调美国人需要你的话，政客跟我们真正在乎的就是自由、法治、信仰就会越来越远。他们每一个人都好像在说，就是我创造了工作机会，是我创造了经济奇迹。但是基本上他们只是在用我们的钱来去付给他们的朋友，然后创造他们的工作机会而已，然后再从中拿了一堆的好处，还有一堆的这个贿赂跟钱。
我们讨厌职业政客，我们都知道职业政客都是虚假的。这就是为什么我觉得整个访谈下来最该执政的，如果说他能当川普的副总统的话，我觉得会是史上最好的事。这个人就是主持人 Tucker Carlson。I hope that we'll be able to talk about some issues. I know that. Well, this is one of the biggest issues in the country, and I think I would every person in this room would agree. So Russia's bad. Russia's a threat. Putin's evil. Got it. But the total body count from Russia in the United States is right around zero. Like I don't know anyone who's been killed by Russia.I know people personally who've been killed by Mexico. Frankly, here's... No Americans killed by Russia, yep. Hundreds of thousands killed by Mexico, but Mexico's our ally and Russia's our enemy. How does that work? And I'm surprised by your... I told you I raised the issue of religious liberty. No, you spoke to one person who's clearly on one side of it. 离开 Fox News 的束缚之后， Tucker Carlson 得到了真正的自由，他真正的掌控了自己的人生，他可以想说什么就说什么，想做什么就做什么。他能创造的东西比台上任何一个政治人物都还要多。这些共和党的人原本是需要 Fox News 来传达讯息给各位观众的，但是他们现在需要的是 Tucker Carlson。 共和党需要 Tucker Carlson 比 Tucker Carlson 需要共和党还要多。人民相信 Tucker Carlson 而不相信共和党这个党，而 Tucker Carlson 不需要讨好任何一个候选人，因为他跟民意相符。共和党现在是处于一个非常尴尬的局面，没有任何主流媒体在支持共和党，共和党想要请媒体来拍他们的马屁都找不到。保守派跟左派不一样，共和党希望的是什么？他们希望的是他们可以找到这个左派的媒体拍他们拍左派的马屁一样对待。I think his staff needs to own his age. I'm just going to be honest. I don't think they do a good job. He's 80. You need to be there for him, and you need to make a pathway. And you sure as hell.Better make sure he doesn't fall on a sandbag. 这个是左派的媒体在说，拜登每次被地心引力打败的时候呢，都是其他人的错的概念。其实每个政治人物都羡慕毛泽东，都羡慕金正恩。如果我的人民，我的媒体都跟那些共产主义的人一样，无脑的崇拜，爹亲娘亲都不如毛主席亲，服从领袖完成革命的话，这个世界会变得多美好。在这边可以讨论一个观点，就是为什么左派这么保护 Joe Biden？ 因为他的副手是史上最烂的政治人物，是会把阴谋论不小心说出来的 Noni no Kolu。When we invest in clean energy and electric vehicles and reduce population, more of our children can breathe clean air and drink clean water. Yeah， 只要消灭更多的人口，我们就可以救地球了。OK， 我们就可以停止全球暖化了。光是这一句我大概就可以做一整期节目了，但是就在目前阶段，我们只要找到人跟他们对打就好了。看到这里你会发现为什么川普不在上面，答案就是川普不需要上那个访问，川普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川普已经大幅的领先了，他还需要选出来一个副手来帮助他，这个人会是谁？ DeSantis 他已经公开说不会当任何人的副手了，川普选择出来的副手会是谁呢？目前Vivek Ramaswamy 看起来非常棒哦，或是 Carrie Lake， 我觉得他也是非常好的人选。他们两个人哪一个会帮助川普拉到更多的选票呢？我觉得目前最好的人选是 Tucker Carlson。 你可以想象就是习近平在跟美国的副总统开会，然后讲一堆什么中方以为以中国为中心促成国际民主人权以及思想道德文化什么什么什么东西的，然后 Tucker Carlson 那边在会议上面大笑，就打你说中国有民主 ？Come on， 习主席，你说中国有人权？哪里？新疆吗？还是西藏之类的东西？我觉得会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画面。所以各位，请在下面留言一下，请问目前在你心目中最好的副总统人选是谁呢？乌克兰跟俄罗斯的战争已经不是一个可以在短期内可以解决的事情了。俄罗斯跟整个西方世界，特别是美国，已经变成完全没办法彼此信任了。很多人认为说，就算真的可以签订停战协议、和平协议，也只是暂缓而已，隔几年之后就会再继续开打。民主党已经尽了全力来支持乌克兰，觉得好像我们就是要跟俄罗斯来一场核子战争的第三次世界大战一样。而且已经有一半的共和党的人也这个样子认为了，因为说真的，战争可以带来恐惧，恐惧可以让人自愿的放弃自己的人权，成为政府的棋子。战争可以让这些政治人物赚到更多钱，
战争可以让人民以为自己更需要政府，这就是为什么政府永远都想要打仗。当拜登政府想要靠着乌克兰的战争继续夺权，当 Mike Pence 被扯到不在乎美国人，只在乎乌克兰的时候，这个时候川普却一直站的是一个和平使者的脚步。各位还记得2016的时候他是怎么被形容的吗？川普会导致第三次世界大战，川普是战争狂人，他会把美国拉进无限的战火当中。结果现在他就是所有的候选人里面唯一一个反战的，他想要那个地方降温，停止战争，停止残杀，恢复和平。结果现在川普被抓到了， OK， 现在极右派的媒体发现了， OK， 说川普其实想要战争的。他最近接受了 Fox News 的访问，赞叹泽连斯基，他说他会给泽连斯基更多的武器，然后这些消息都是来自 DeSantis 的竞选团队或是 DeSantis 的 Super PAC。 现在他们在说，我真的对 DeSantis 的竞选团队很失望，就跟我上一个影片说的一样， DeSantis 的竞选团队真的是史上最烂的团队，太弱智。他们现在指控川普的是新右派 Neocon、战争狂右派侵略主义的。真的，为什么 DeSantis 打这次选战的方式要跟左派学习？ DeSantis 如果说2028也不能选总统的话，真的是他自己造成的，真的就是他跟建制派连线太频繁，然后什么都断章取义、移花接木。以下是整段的访问。You never heard these things being talked about. I knew about them because I'd be with President Xi, I'd talk, and he likes Taiwan a lot, and Putin liked Ukraine a lot. It was the apple of his eye, but he never made a move with me because he knew he couldn't do it. Remember this also with Putin.You know, they like to say, oh, Trump was softer. I was tougher on Russia than anybody in history with the sanctions and everything else. You said you could end the war in Ukraine in 24 hours. Yes, I could. How would you do that? I know Zelensky very well. I felt he was very honorable because when they asked him about the perfect phone call that I made, he said it was indeed perfect. He said it was, he didn't even know what they were talking about. He could have grandstanded, oh, I felt threatened. Well, that's not going to be enough for Putin to stop bombing Ukraine. No, I'm not saying that. What I'm saying is that I know Zelensky very well and I know Putin very well, even better. And I had a good relationship, very good with both of them. I would tell Zelensky, no more, you got to make a deal. I would tell Putin,If you don't make a deal, we're going to give them a lot. We're going to give them more than they ever got if we have to. I will have the deal done in one day. One day. 所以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得很清楚，右派这边、保守派这边的讨厌川普 那些人把最后一段剪下来，那我会给泽连斯基更多，多到他无法想象的那一段，接到一开始的那一段，就是说我喜欢泽连斯基，他很聪明。目的就是要把川普抹黑变成Lindsey Graham 2.0 还是什么之类的，然后刻意的把中间那一段剪掉，就是我会促使泽连斯基妥协。乌克兰的战争可以一直持续到现在，就是因为拜登政府跟左派以及共和党的建制派想要这个战争继续，所以说他们拒绝一切的谈判，然后在那个地方说我们可以做到，我们可以击退俄军，我们可以把他们打回母胎当中，那个叫妈妈，把所有的这个失地抢回来，这些是不可能发生的。有多不可能？就跟蒋介石跟蒋经国说要反攻大陆一样不可能。但是建制派为了要继续有战争可以赚战争钱，继续的可以使用你的纳税金去买一堆武器，然后这些政治人物当中间商，然后抽回扣，或者是这些政治人物已经买了这堆这个武器商的这个股票了，然后呢希望使用战争使这些武器制造商股票飙涨。我们回到川普在这个地方说什么，他为什么要称赞泽连斯基？因为他想要有能力教唆泽连斯基，他说他人很好很聪明，我们的关系好得不得了，这就是为什么我可以叫他妥协，在谈判桌上面乖乖的坐下， OK， 他可以跟泽连斯基说你有什么资格有这些野心，你凭什么加入北约，美国付出了这么多叫你保持中立，然后你现在在这个地方闹什么，过来跟普丁谈判。没有人应该要为你或者是普丁两个人的面子打仗，为了你们两个人的面子去死。然后川普说我跟普丁的关系也很好，我说话他们两个都会听，所以我会叫普丁也坐下来谈判，如果普丁不要的话，如果普丁要跟我拼的话，
我就会打造一个全新的泽连斯基，全新的乌克兰，比拜登的泽连斯基还要强好几倍的泽连斯基。你可以喜欢川普，你也可以讨厌川普，你可以觉得说川普真的是谈判专家，或者是你可以认为说川普就是爱说大话，爱吹牛， OK， 随便你对川普的想法是怎样。但是如果你认为川普是在把乌克兰战争升温的话，是希望世界大战开打的话，那你就是个 no ni no kolu。 这一段话他说的东西是完全相反的。我差点忘记党内初选有多难看多可怕哦，多好看好了。每个竞选团队都在互捅，互相攻击，互揭疮疤，断章取义，移花接木，刻意抹黑。就跟当时加州在选州长的时候 ，OK， Larry Elder 当时是保守派里面最有声望的，然后被说成是 Rhino 黑鬼，不做事，假基督徒。我们要投给 Kevin Kelly， 然后 Kevin Kelly 是谁？根本没人知道。很多的人，很多自媒体会选择一个候选人，然后全力的去支持。这是非常糟糕的一件事情。如果一个自媒体他一开始就支持 Mike Pence 的话，现在听到他说他不在乎美国人，现在要怎么办？所以我想要说的就是，党内初选其实我们不用选边站，我们要的就是最能代表我们的候选人，让他们这些人彼此切磋，互相切磋，把他们的真面目还有虚假的一面全部显现出来。那么我今天的重点是什么？今天重点我想要着重在 Tucker Carlson 身上。我们很多的人很害怕，害怕失去工作，害怕失去朋友，害怕失去机会，所以跟这个世界妥协。当我们这么做的时候，反而常常会变得更软弱。设想今天 Fox News 的高层跟 Tucker Carlson 说：“闭嘴，不然我们就封杀你。Fox News 是最好的平台，没有 Fox News， 你能去哪里 ？OK， 你能干嘛？你能有今天，还不是都因为 Fox News 给你这个机会？”然后Tucker Carlson 就乖乖听话了，变得跟 Sean Hannity 一样，开始播报这些建制派的东西。啊，我还是保守派啊，我还是右派啊，但是我要养家，我要活口啊，我已经习惯了我现在的生活了。神要求我们进步，要求我们改变，要求我们心意更新而变化，让我们要变得更好。神是爱我们的神，神是赐给我们自由，我们的自由是属于神的。Tucker Carlson 他的确可以乖乖的听话，在 Fox News 里面继续待着，但是这会让他失去他原本的特质，失去他的果效，而且会被他自己的习惯而奴役。所以今天我想要把重点放在这个最常被基督徒，不管是牧师还是教会，或者是普通去教会的人滥用的一段经文，哥林多前书6:12，凡事我都可行，但不都有益处；凡事我都可行，但无论哪一件，我总不受他的辖制。神赐给我们自由，带领我们脱离埃及奴役之家。我们唯一能再度成为奴隶的方式，就是我们自愿的成为奴隶。凡事我都可行，但无论哪一件，我总不受他的辖制。撒旦只有两种武器，金钱跟死亡。最能挟持你的就是金钱，就是利用你习惯的消费模式来控制你的生活，让你自愿的放弃自由。依靠的神，我们可以变得比这个世界更强大，能脱离这个世界的体制的方式，就是凡事跟神一起同工，依靠自己，不要依靠其他的管道。Tucker Carlson 被开除的事件告诉我们，其实是 Fox News 需要 Tucker Carlson， 而不是 Tucker 需要 Fox News。跟这个世界上所有的政权一样，其实是政府需要人民乖乖的付税、听话，他们才可以生存。我们身为人，其实我们是不需要政府的管辖跟奴役的。我们需要的是神跟神的道德跟价值观，只有这个样子我们才可以得到真正的自由。我们不是弱者，我们是刚强的，我们是自由的，我们是神的战士，我们是翻转这个世代的器皿，是保护家庭的父母，是赞美神的诗人。这里跟大家介绍一本书， The Warrior Poet Way。 这本书的作者 John Lovells 之前是美军 Army Ranger 的特种部队，后来变成宣教士，现在有自己的网络电商，还有教导人如何使用枪支来保护自己的自由。这本书的中文叫做《战士诗人之道》，这是我自己取的啦。OK， 是一本告诉我们如何自由的生活，而且安然的死去的一本书。里面注重家庭，注重教育，注重道德，注重如何在这个混乱的世代当中，当一个有目标、追随耶稣的男人。我正在读，然后这本书已经深深的吸引我了。如果各位看懂英文的人，非常建议各位跟我一起来读这本书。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 AI News。